特朗普称中国与越南会谈或意在损害美国，贸易战在升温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聊一场席卷全球的经济风暴。2025年4月14日，美国总统唐纳德·特朗普 （Donald Trump） 语出惊人，称中国与越南的经济会谈可能是为了损害美国。这番言论是在中国国家领导人习近平主席开启东南亚3国访问之际发表的，访问对象包括越南、马来西亚和柬埔寨。这些国家正面临美国对其出口商品征收的高关税。这句话不仅让美中贸易战火上浇油，也让人们开始思考全球贸易的未来。这到底是特朗普的谈判策略，还是经济不稳的新信号？快跟我们一起深入了解这场国际博弈的来龙去脉吧。背景：特朗普的震撼言论。在白宫与萨尔瓦多总统纳伊布·布克尔 （Nayib Bukele） 的联合记者会上，特朗普谈到了习近平主席在越南河内与越南领导人的会面。他以一贯直率的风格说：“我不怪中国，也不怪越南。我看到他们今天会面了，很美好，对吧？像是在商量怎么损害美国一样。”这番话暗示，中国与越南的经济讨论可能是在应对美国的关税政策。特朗普还批评前任总统乔·拜登 （Joe Biden），称其在对华贸易中让美国损失了数万亿美元。不过，他对习近平主席的态度相对温和，说：“我不怪习主席，我喜欢他，他也喜欢我，谁知道呢？”尽管如此，这番言论还是引发了热议，尤其因为特朗普并未提供具体证据来支持损害美国的说法。中国驻华盛顿大使管商未对此回应，但美中贸易紧张局势显然已达高点。同一天，美国财政部长斯科特·贝森特 （Scott Bessent） 在阿根廷布宜诺斯艾利斯接受采访时表示，任何与中国的协议都必须由最高层达成，也就是特朗普总统与习近平主席直接对话。他说，习主席和特朗普总统关系很好，关税是大数字，不是开玩笑。他还提到，未来可能有大交易，但需要特别的方案，因为中国既是美国最大的经济竞争者，也是重要的军事对手。关税战，美中激烈交锋。这场争端的导火索从2025年初开始，特朗普在第二次就职后迅速加大关税力度。2025年2月，他对中国进口商品征收145%的关税，涵盖电子元件到钢铁等领域。中国则回击，对美国商品如农产品和汽车只收125%的关税。截至4月，全球2大经济体仍未达成协议。特朗普曾表示希望谈判，上周白宫还透露他在等北京的电话，但目前没有任何进展的迹象。除了中国，特朗普还对所有美国贸易伙伴征收10%的普遍关税，并对与美国有贸易顺差的国家加征特别关税，例如越南46%、柬埔寨49%和马来西亚24%。不过，他也展现了一些灵活性，例如暂缓90天对部分国家加征关税，并豁免电子设备等行业，以支持美国企业如苹果公司 Apple。他解释说：“我不想伤害任何人，我刚跟苹果的蒂姆·库克 Tim Cook 谈过，帮了他们一把。”他还暗示可能豁免来自加拿大和墨西哥的汽车零部件，但强调车企需要时间将生产转回美国。这套关税政策延续了特朗普首任期2017至2021的策略，当时他对中国商品征收25%的关税，推动供应链脱离中国。结果，许多企业如苹果的供应商富士康 Foxconn 将部分业务转移到东南亚，尤其是越南。但现在，连这些国家也面临美国的高关税，局势变得更加复杂。习近平主席的东南亚之行。在特朗普加码关税的同时，习近平主席选择巩固与东南亚的关系。2025年4月14日，他抵达越南河内，与越南总理范明政和越共总书记苏林会面。据消息，两国签署了40多项合作协议，涉及贸易、投资和供应链，但具体内容尚未公开。习近平主席在越南共产党机关报上发表文章，呼吁中越加强生产和供应链合作，强调中国作为稳定贸易伙伴的角色。中国是越南最大的贸易伙伴，2024年中越贸易额比前一年增长14.6%，达到数千亿美元。2024年前8个月，中国企业在越南投资近20亿美元，涵盖制造业到基础设施。离开越南后，习近平主席将访问马来西亚和柬埔寨，这两个国家同样面临美国的关税压力。
此行显示，中国希望在东南亚构建更紧密的经济联盟，以对抗美国的贸易限制。对越南及东南亚的影响，越南的经济高度依赖对美出口，约占 GDP 的 30%， 因此特朗普宣布的 46%关税对越南来说是个大挑战，影响从纺织到电子产品等行业。不过，特朗普给予90天的缓冲期，越南正在积极与华盛顿谈判，试图降低关税水平。专家认为，越南可能会利用其在地区的战略地位来谈判，但结果仍未确定。马来西亚和柬埔寨也面临类似困境。马来西亚的 24% 关税可能冲击其电子产业，而柬埔寨的 49% 关税则威胁纺织和农产品出口。这3国都在寻求多元化市场，习近平主席的到访为他们提供了与中国深化合作的机会。网上有评论认为，东南亚国家正试图在美中之间找到平衡，既保持对美出口，又抓住中国的投资机遇。国际企业的应对，供应链在调整。特朗普的关税不仅影响政府，还迫使跨国企业重新规划业务。富士康 Foxconn 自2018年起在越南投资数10亿美元，以规避对中国商品的关税。如今，面对越南可能被征收的 46% 关税，据消息，富士康正在考虑将部分业务扩展到印度和泰国。然而，转移生产线的成本极高，让企业倍感压力。苹果公司 Apple 作为富士康的重要客户，同样面临挑战。特朗普近期对电子设备实施临时关税豁免，帮助苹果避免了及时损失，但他也警告，未来可能对进口药品加征关税。这一前景促使科技和制药企业不得不重新审视全球供应链的布局。反响国际与未来展望，特朗普关于中国和越南的言论引发了争议。一些分析人士认为，他用强硬措辞来向北京和河内施压，迫使对方在谈判中让步。然而，这种策略也有风险。如果中国和东南亚加强合作，美国可能在地区经济中失去影响力。反过来，如果关税推高商品价格，美国消费者将首当其冲，尤其是在通货膨胀仍未消退的情况下。经济学家预测，美中关税战短期内不会结束，除非特朗普与习近平主席达成重大协议。贝森特部长提到可能有大交易，但强调双方都需要妥协。与此同时，东南亚国家，特别是越南，必须在2个超级大国间谨慎行事，既要维持对美关系，又要利用中国的投资。结论：全球贸易何去何从？特朗普对中国和越南的评论不仅是一句惊人之语，更折射出全球贸易日益加深的裂痕。当美国用关税捍卫利益，中国则通过东南亚扩大影响力。越南、马来西亚、柬埔寨身处夹缝，进退两难。全球的消费者、企业和政府都在注视这场博弈，思考它会带来新的经济秩序，还是仅是一段短暂的动荡。特朗普能否与中国谈成协议？东南亚会如何选择站队？你们对这场贸易战有什么看法？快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关注更多国际热点新闻。谢谢大家收看，下期见。